人应该去爱具体的人，而不是抽象的人。Hello， 我是柯凡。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杰。我们今天来跟大家聊一下我们是怎么相处的。第一个呢，我先说吧，好吧。好。第一个，我觉得首先的话，我们是要去尊重对方，尊重对方的人格，尊重对方的时间。首先，我就要提到一件事情，其实我也反思了那件事情。就有一次，我的一个朋友从南京过来要拍摄一个节目，他其实当时邀请了我跟吴可凡一起去拍摄，但是我没有跟他说，当天的时候我才跟他说，所以他当时就有一点生气了。这个时候我就在想，我遇到这种事情呢，我会不会也不开心啊？是明明那一天什么事情也不用干的哈，突然给我安排一个工作，然后又要让我去，我就觉得很不尊重我呀。然后我就会觉得确确实实这是我的问题，就是我们在两个人相处的时候，包括朋友或者是一些伴侣之间相处的时候，需要去尊重对方的人格，要尊重对方的时间。其实我当时为什么不说，也是因为我觉得这个事情不是特别的重要，但是呢，我又觉得如果别人这么对我的话，我又觉得挺不好的。所以说，我觉得尊重是非常重要的。那我觉得两个人相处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要换位思考。就是像刚刚我们讲的那件事情，就如果当时能够站在对方的角度上去想一下，他为什么会这么做，可能没有那么不理解了。你就像我去体谅他本来就是这样一个，就很多事情会在他自己内心里面过一遍，他也不跟你讲，也不告知你，然后他就去做决定，然后带着你去干这个干那个。他本来就是这样的一个人，然后你非要按照你自己的想法去强求他，去要求他要按照你的处事方法来做，我觉得也是有一点强人所难。就所以很多时候我们站在对方的角度上去想一下，他为什么会这么做这件事情，然后他是怎么想的，我觉得也就会减少很多矛盾了。我再分享一个，我觉得就是两个人相处的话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要有自己就是共同的兴趣爱好。其实我们就没有什么共同爱好。有啊，比如说打游戏啊，打英雄联盟手游。而且我们还有一个非常好的爱好，就是我觉得我们都喜欢看电影，我自己也喜欢看一些电影，有的时候我会给他推荐一些科幻片，他很喜欢看一些恐怖片，比如说今天还在看那个什么故宫的一些纪录片。其实我不太喜欢看这些东西的，但是呢，我如果两个人在一起的话，还是尽量的要去陪对方去看一些不是特别喜欢的一些东西吧。然后就是培养共同的兴趣爱好，找到一些共同兴趣爱好，还有一些比如说工作之间有一些交集，我觉得可以保持就是两个人关系之间更加的牢固。就比如说他现在做一些自媒体呀，或者是做一些穿搭博主呀，我们就可以去了解一下这些东西，融入他的生活，融入他的工作。我觉得这是保持两个人相处之间比较牢固的一些窍门吧。总结一下，就是爱好它其实是可以培养的一个东西，就是当你发现两个人没有那么多共同爱好的时候，你其实可以试着去对方的爱好里面去找一些你可能也会感兴趣的东西，然后自己去培养一下，然后说不定两个人就能够在这一点上面达成共识，也能够有更多的话题，能够有更多的交流，就不至于说两个人虽然在一起了，然后但是你有你的爱好，我有我的爱好，然后我们就互不干涉，对，就是各玩各的，对，各玩各的。对，然后就是还有就是像小杰刚刚讲的那个工作的那个东西，就是去增加一些两个人的强联系吧。对，就是两个人有一些共同在做的事情，然后通过这件事情把你们两个维系到一起，就是也是可以让两个人可以更好、更长久相处的一个方法。对，就可能有一天感情淡了没有了，但是你们还是必须要一起工作，对，那你们就有利益关系在一边，分不开、藕断丝连的感觉。两个人相处，就是我们要试着去降低对对方的一个期待值。就是很多时候我们会发现，就是如果我不满意你这个，不满意你那个，其实你冷静下来仔细想一想，并不是对方在这件事情上面做的不对，或者是做的不好，只是他没有达到你的预期。对，就他跟你的期待有出入。就是这件事情在我们两个身上有非常明显的案例。就在我们刚刚认识、刚刚接触的时候，就我其实是一直没有达到他的期待和预期的，因为他在真正认识我本人之前，他之前是看过我以前的很多视频的，对，他就认为我和视频里面的那个人设是一模一样的，就我就应该是那样的一个人。对，但是当他认识我之后，发现我并不是完全是这样的，就可能
还有一些更真实、更血腥、更惨烈、更冷酷无情的我。然后他会发现，就是我真实的我，就是完完全全真实的我，跟他预期的我是有出入的。所以就会造成我很困扰了，就是我给他一个非常高的期待了，但是他没有达到我的目标，我就会很困惑、很生气，然后也会影响他。所以就是说的一定要降低对对方的期待，包括说对你的朋友啊、对你的家人，其实降低期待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对，你不要把过多的期望放在别人身上。是。然后你把重心放在自己这儿，就你自己做好自己的，然后别人爱干嘛干嘛吧。就是每个人都不一样，就是每个人的想法也都不一样，就他做出来任何一件事情都是可能的，也是可以被理解的。我觉得现在很多两个人相处之间发生一些矛盾啊，就是因为高期待这个东西在里面，就是人相处了之后就会不断的想要对方更好，然后最后就会导致对方没有做到了，好，我就生气了，我就懊恼了。就是他会去要求对方你要怎样怎样，但是对方往往又达不到。是。就还有一个点就是，如果你要去要求对方达到你的一个什么预期的话，我觉得你可以尝试着去跟对方沟通，就是你把你的要求告诉他，然后我相信，如果对方真的是在意你的话，真的是在乎你的话，他会尝试去试着去够一够你的这个期待和要求，就是要调教一下，是吧？对，就是我相信每一个人都是喜欢被调教的。就是这样的，就是你要去表达你的要求和你的期待，然后看对方能够能不能够达到，或者是他能够做到什么程度。我觉得这个东西是可以去取一个中间值，就没有必要非要怎样怎样，就可以比较和谐的去相处吧。还有一点就是，我觉得真的一定要分享给大家，就是大家一定要去做这一件事情。就是两个人在一起，其实有的时候没有那么多自我，就是你从一个独立的个体，然后变成两个人的共同体。我觉得在这个共同体里面，你还是要学着去包容对方的很多东西。对，就是如果你也有你的个性，我也有我的个性，两个人然后水火不容，绝对会碰撞在一起。所以说就是在保持你的个性的时候，你可以就是包容对方的个性。对，我觉得这个点确实就是很好的。对，就你自己是一个独立的个体，那你也要允许对方也是一个独立的个体。就你有你的臭脾气，他也有他的坏习惯，就两个人只有这样互相包容对方的缺点，才能够很好的磨合，或者说是很好的相处。就比如说我是一个很注重生活细节的人，然后小杰就是在生活细节上面，很多生活习惯上面没有那么注意，就是我不喜欢卫生间地面或者是洗脸盆上面全是水渍，就他每次洗完澡之后或者是洗完脸之后，那个卫生间的地板和洗脸盆上面都全是水，然后我都要默默的去给他把地拖掉，或者把那个洗脸盆擦掉，就是每次在做这件事情的当下，我其实会很窝火，就是因为我就在我的生活里面是不允许这样的情况出现的。然后我在默默给他收拾掉之后，我还是会去告诉他说，你下次可不可以注意一下？当然，他下次大部分的时候也没有注意。哎，你没有发现现在你家这个台就没什么水了吗？因为我每次洗完了之后就擦了。你真的擦了吗？我真的擦了呀，我没有发现。就我去看的时候，地板和那个上面其实还是会有很多水。地板可能我不知道，因为我地板我是近视眼儿，我看不到下面。但是那个台离我很近，我就看得到上面有水哈，我就擦了。但是地板离我很远，我近视眼儿是看不到。而且它用完的东西永远不会归位。我觉得这个是在很多两个人的生活里面都会存在的问题。我就会发现，总会有像我们这样的两个人，就一个人就是很在意这些东西，另一个人就不在意。对。然后你像很多用完的东西不归位这件事情，我也是很不能接受。那就是我是会把那些东西，就是哪一个东西放在哪个位置，然后我用完之后会放回去，我下一次用的时候我就会条件反射的直接去那个地方拿。然后很多时候就是
在你用完之后，我再去那个地方找，我就根本找不到这个东西，然后这个时候我就会很焦躁，我就会很烦，就是为什么这个东西它又不在这儿，然后包括就是为什么这个乳液的盖子在你用完之后它没有盖回去，它就盖子放在旁边，然后我还要到处去找盖子，这件事情就很烦。但是时间长了之后，我就觉得习惯了。你如果一直去跟对方纠结这个事情，就两个人都会很难受，都不开心。就与其你一直去纠结，那还不如就像我一开始做的那种，就是默默的把它收拾掉，然后在大家情绪好的时候再去沟通，再去提到这个事情。然后就像你讲的，就是你之后你能够注意到的地方，你就会去注意。所以我觉得这也只能够取一个中间值，就你不可能完全去改变对方，所以就还是要去包容这些细节上的东西吧。是。大家还有什么想跟我们聊的吗？你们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们。比如说，知道我们怎么相处的，怎么认识的，然后一些想问的问题，大家可以在评论区里面评论。然后的话，今天这一期就到这里结束咯。最后我想引用一句罗翔老师说过的话，那他也是从某一本书里面引用出来的一句话，他说的是：人应该去爱具体的人，而不是抽象的人。好了，今天就结束喽，拜拜。